大家好，真心希望你们每一个人现在都过得非常幸福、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在这个充满希望和阳光的美好一天，当清晨的第一缕金色阳光透过茂密的树叶缝隙，斑驳地洒在乡村静谧的小路上时，我站在这里，看到你们每一个人能点开这个视频，我的心里顿时感到无比的荣幸、温暖和开心。在这个日新月异、快节奏的世界里，大家每天都在为了生活奔波忙碌。能够通过冷冰冰的屏幕，与屏幕前如此善良、如此纯洁的你们相遇，这真的是一种穿越了千山万水、冥冥之中注定的特别缘分。至于我呢，大家请完全放心，我也一切都很好，每天都在充满期待的为了更美好的生活而努力奋斗着。今天，我将带大家一起暂别城市的喧嚣与浮躁，静下心来，走进一个非常平凡、非常朴素，却又被无尽的母爱和家庭温暖紧紧包裹着的乡村家庭，去看看他们最真实的日常生活。为了能让大家沉浸式地感受这份宁静，今天我会用极其详尽、极其细腻、加倍延展的语言，把每一个温馨的细节都慢慢讲给大家听。在这个繁华热闹、车水马龙而又步伐匆忙的现代世界里，存在着千千万万个不同的家庭，每一个家庭都有着属于自己的快乐、幸福、辛酸与无奈。而我们今天故事的主角，是一个在这个偏远小村庄里人人赞扬的家庭。女主人作为一位非常坚强、独立、自立，绝不向残酷命运和艰难生活低头的单身母亲，一个人默默地用柔弱的肩膀承担起了照顾年幼孩子和操持家务的重任。对她而言，生活虽然总是伴随着数不清的重重挑战、坎坷与不易，但只要每天清晨一睁开眼，能看到自己的孩子能够健康、安全、无忧无虑的快乐成长，所有的付出、所有的疲惫和所有的辛苦，就在那一瞬间全部变成了世界上最甜蜜的幸福源泉。在这个远离繁华都市、保留着最纯粹自然风光的小村庄里，他用自己毫无保留的伟大母爱，为孩子筑起了一座任何狂风暴雨都无法摧毁的坚固城堡。正如大家在视频中所清晰看到的那样，今天视频的序幕在清晨的温馨、宁静而又充满了自然气息的乡村土地上缓缓拉开了。画面中可以看到，今天不仅天气非常好，而且这里的整体气候也变得非常美丽、舒适和宜人。天空湛蓝如洗，几朵白云悠闲地漂浮着，清凉的微风徐徐吹过，吹散了空气中的燥热。在这令人心情愉悦的舒适天气里，我们这位勤劳的单身母亲早早的就开始了极具挑战性的重建工作。画面一开始，妈妈正站在那座由于年代久远、已经完全坍塌损毁的旧房屋废墟前。为了给孩子们清理出一片绝对安全的活动空间，妈妈开始极其用力、极其卖力地清理着满地的残垣断壁。只见她弯下腰，用那双布满老茧的双手极其迅速、极其利落地将一根根沉重的废旧木料、窝的和粗壮的树枝搬运开来。在她的身旁，那些懂事、可爱的孩子们正坐在一旁安全的草地上，无忧无虑地快乐玩耍着。妈妈极其有耐心地不仅清理了木头，还手脚利落地把周围散落的废旧砖块、杂物也极其彻底地一并搬走。随着清理工作的深入，妈妈开始面对废墟上大量密密麻麻、野蛮生长的荒草和枯萎的草叶。在这炎热的天气里，为了做到最完美的清理，这位极其坚韧的母亲挥汗如雨，极其纯熟、极其快速地将所有的杂草、枯枝和废旧的草席 grass straw 通通拔除并清理得干干净净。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妈妈此时正在极其彻底地将这座已经完全倒塌、无法居住的旧房子进行最后的拆除与平整。因为房子之前已经彻底塌陷，为了安全，必须全部推倒重建。在妈妈辛勤劳作的同时，家养的一群洁白、极其美丽的鸽子
Pigeons 也极其安静地落在不远处的木架上，仿佛在默默地注视着这一切。而孩子们银铃般的欢笑声也不断从旁边传来，整个充满生机的农场画面显得极其治愈与和谐。将旧房子的废墟彻底清理完毕，露出一片平整坚实的土地之后，这位极其聪慧且充满实干精神的单身母亲并没有停下歇息，而是立刻决定在这个崭新的位置上，为全家人亲手打造一个全新的、更加稳固的生活设施。画面中可以看到，妈妈极其利落地运来了大量崭新、笔直的木材，开始极其专注、极其有条不紊地将一根根木桩稳稳地立在地面上。她挥舞着工具，手脚极其利落地固定着支架，开始为新建筑极其顺利、极其完整地搭建起一个非常坚固且美观的整体框架结构 （structure）。看着这个充满希望的新结构在妈妈的双手下一点点成型，仿佛看到了全家人未来更加美好的幸福生活。在连续进行了几个小时的高强度体力劳动之后，天空中的太阳变得更加炽热，乡村的气温也开始急剧上升。看着浑身是汗、有些疲惫的孩子们，这位极其疼爱孩子的母亲赶忙放下了手中的木工工具。为了能让辛苦玩耍的孩子们和自己解暑降温，补充流失的水分，妈妈极其用心地从阴凉的屋里抱来了一个硕大、翠绿且极其新鲜的西瓜 （watermelon）。只见妈妈操起料理工具，极其迅速、极其麻利地将这个果肉鲜红、汁水四溢的大西瓜极其均匀地切成了一块块方便食用的果肉块，并极其大方、极其体贴地先分发到了每一个孩子们的手中。随后，妈妈自己也拿了一块，和孩子们一起极其幸福、极其踏实地围坐在一起，大口大口地品尝着这份大自然在夏日里最甜美的馈赠。在这个宁静、温馨的乡村角落里，全家人围坐在一起，尽情享受着清凉西瓜带来的无比满足。画面中可以看到，孩子们极其积极、极其听话的大口吃着甜美的西瓜汁水，小脸上洋溢着发自内心的灿烂笑容。在稍微补充了体力并享受了短暂的甜蜜时光之后，这位永远把家庭和责任扛在肩上的伟大母亲再次站起身来。她极其温柔地叮嘱孩子们留在原地继续安全地享用西瓜，快乐玩耍，自己则拍了拍身上的尘土，再次迈着坚定且充满干劲的步伐，转身回到了那个干到一半的新建筑框架前，继续投入到紧张而勤劳的重建工作中。而懂事、听话的孩子们则极其乖巧地坐在那里，一边极其满足地吃着剩下的西瓜，一边用纯真、信任的目光默默地陪伴着妈妈忙碌的背影。幸福其实真的很简单，它从来都不需要多么奢华的生活环境，不需要有豪车豪宅，也不需要多么昂贵的物质享受，穿名牌衣服和拥有万贯家财。在这个远离现每一条温暖的评论留痕和每一次善意的分享，都是对我们这个乡村小家庭生存和发展最大的支持与动力，也是对这位伟大、坚强的母亲最好的加油打气、鼓励和认可。请大家记得一定要动动手指，点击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点赞、评论并分享给身边更多正在奋斗、需要温暖的朋友们，让这份跨越了语言障碍、跨越了地域限制的纯洁之爱与人间温暖，能够打破冰冷屏幕的阻隔，传递到千家万户，传递到更多人的心里，去温暖更多在前行路上感到疲惫、孤独、迷茫和寒冷的心灵，给他们带去前行的力量。再次由衷的谢谢大家这一路走来对我们的温情陪伴与不离不弃。真心祝愿屏幕前善良、可爱、优秀的你们，在未来的日子里都能拥有幸福美满、万事如意的生活，和自己所爱的人一起平平安安、健健康康的携手度过每一个美好的明天。让我们在下一期同样精彩、同样充满爱与乡村烟火气的视频里再次相见吧。大家拜拜，祝你们天天开心，我们下期不见不散。